热天拿着餐点在医院门口等订餐人，没想到女子一出来，我也没办法，医院方不让我们提进来啊。拿到钱后直接头也不回，快步离开，一句谢谢都没说，外送员只能无奈地摸摸鼻子。对，这是我跑外送两年多以来头一遭，回他说还要几分钟，因为我还要绕过去中正楼前面，他就开始回讯息说还要多久，我没办法等太久，还要工作。陈先生解释，因为医院内不能骑车进入，院区很大，走路进入院区都需要时间，没想到女子完全不体谅。是送完之后不到十分钟，我就看到我出现负评，而且负评的理由就是对客人服务态度不专业，所以其实很多外送员不喜欢送医院就是这个原因，因为一来太花时间，然后二来外面都基本上都没有什么地方可以停车。医护人员的行为，台北荣总也表示，因为院区安全才会进行机车，同时也已经联络女子的所属单位，会提醒她要体谅外送员的辛苦。只是先前也有外送员到百货公司送餐，因为规定不能送上楼，所以放在门口，却被说如果不送上来就要给负评。这回又有外送员被医护人员指责送太慢，点外送图个方便，但也应该将心比心。华视新闻业余娜刘俊南台北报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鱼，要交给大家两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